我妈身上有种香味，我在你身上闻到的那个味道，不如把婆婆的位置空下来，伯母的灵魂应该会来坐在那个位置上。我希望婚礼能这样办。既然事已至此，你们就结婚吧。伯母，喜帖印好了。你过世的父亲的名字是白顺豪，对。你母亲的名字呢？听说是姓白，名字叫英和。白英和。东森戏剧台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白夜童话。